欢迎收看股市张国策，我是刘光。今天是3月28号星期四，明天29号31，下个礼拜一4月1号就是00940要挂牌上市的那一天。那在这个时候呢，相信它的成分股也在蠢蠢欲动，但是呢不是每一档个股的表现都那么好的。那今天的00939呢，刚开始的时候涨得蛮好的，那后来都有做一些拉回的动作，到底是谁把它拉回来的？那00939跟00940的差异，在这个地方来讲，或许大家会认为说，这是两个不同的 ETF， 那不必要去做一个相同并论的一件事情。但是各位，这是一个比较级，就像我昨天跟各位报告的联动连带的关系，因为009393月20号，它在挂牌上市的时候，它有比它的挂牌价上涨 1.5% 左右，有上涨 1.5% 左右。待会再跟各位报告这些好了。那今天的台股，我们可以看得到台积电好像跌得很多，对不对？跌得很多。那昨天美股四大指数明明都是涨的啊，那为什么台积电会跌呢？因为台积电的 ADR 是跌的，虽然是小跌，但是也不太应该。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的大盘，各位看一下今天的大盘，今天大盘它有一个低点是130，下跌了134点，就在这个地方，就在这个地方。那随即呢也做了一个拉抬的动作，但是这些的拉抬动作，各位，这些的拉抬并没有让台积电受到影响哦。我们台股在拉抬的时候，台积电还在跌哦，还在大概7到8块钱的下跌。所以说各位，在这个地方来讲，为什么台积电今天的表现这么的不如意呢？到收盘的时候跌了10块钱，最低跌到768，然后呢收盘769，也就是说780元的那个地方的台积电好像卖压似乎重了一点。以它的 K 线来看，各位，记不记得我们的台股是3月26号创新高的？3月26号创新高，照理说3月26号的台积电792这个地方开盘是788，然后最高是792，但是最低，各位，这边是776哦。如果说以792跟这个776相做比较，这个地方有十几块哦。所以那一天来讲的话，就算它没有来到当初3月8号的796元，但是相对792可不可以接受？可以接受。那为什么可以看到770几？这个就不能接受了。各位那天在盘中的时候有没有考虑到这一点？对不对？如果说3月26号 ,792, 这个地方是可以接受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大盘在那天是创下新高哦，各位 ,20397 哦。所以台积电来讲，这个地方是可以接受的。但是为什么那一天可以看到770几的这个数字？那天我在看盘的时候，我心里就闷了一下。但是这个闷一下呢，我有很多的联想的一个想法，那随即我把很多的数据都拿出来，再做一个详加的一个研究的动作，然后呢，当然也看到了一些的状况，待会再跟各位做一个报告的动作。好，各位，昨天的台积电3月27号开盘785，开盘就是最高785，然后最低是779，最低是779。然后这是他今天最低是768，但是各位，今天的开盘这里已经有了一个5块钱的缺口哦，这个缺口在5块钱左右。昨天的美股四大指数是涨的，尤其道琼是大涨的，不应该这个样子，所以今天一开盘的时候，我更闷了，所以各位，
现在台积电的位阶在这里，台积电的位阶在这里，以这个横盘，以这个横盘，这个横盘的箱型作业最低点是752哦，是在这里哦，是在这里哦，3月20号的时候是在这里哦， 752。然后现在今天的这个 K 线有一个不太妙的地方在哪里？我们看这里，我现在设定在五日线，我现在设定在五日线，各位，它是在五日线下。或许你会问说：“哎，雷光老师，今天你介绍这个什么？”我说过，既然我坐在这个位置上面，当然啦，如果你是喜欢看每天都有涨停板的股票可以看，我的节目可能就不太适合你了，因为我是把每天的股市生活、台股、美股，在这个地方呢，以确切的专业跟你做一个说明、一个报告的。那你如果真的要找那个每天都有涨停板的或者大涨的个股呢，我相信同业会说的比我更好。但是如果说你真的想要知道台面上趋向于台面上的真实的状况的时候，各位锁定股市战国策，我会给你一个最满意的答案。所以在这个地方来讲的话，假设他今天已经到这个地方跌了，下跌五日线，下跌五日线，但是反观美股，昨天美股呢，美股道琼大涨了400多点，但是它的企图心是什么？不用我说，大家都知道，它的企图心当然是40000点啦、啊，对不对？当然是40000点，他也希望两天可以达成，他也希望两天可以达成。我们回到美股道琼，昨天涨了477点，那其他的都小涨，小涨。费城半导体也是涨的，也是做一个小涨的动作，但是以道琼来讲的话，各位，这是他昨天晚上的 K 线，目前呢，昨天的高点是39769，之前的高点是39889，好，这个地方呢，今天晚上到底他的表现如何？我希望呢，他可以一跃而过。我希望它可以一跃而过。那现在的美股道琼跟台股呢，似乎有一点点没有那么的正相关，但是无所谓，这个不是常态，这个是偶尔性的，这个无所谓。但是现在我们的台股跟我们的台积电现在好像有点背离哦，所以我们看这个地方，这个我们是比较关心的，因为我们目前是在台股这边作业。好，3月26号。台股的新高20397，但是2330的3月26号在这里，然后就下来，今天跌破的五日线。每一次在这个时候，我都会做一个持股诊断，而且呢，我也希望当我帮各位做持股诊断的时候，你们能够相信我，因为呢，我不是用情绪跟喜好去操作股票的，不是这个样子的。所以我希望呢，你们有不太了解手上的股票没关系，尽量留赖加赖给我，把股票传给我就可以了。昨天跟各位讲到市电，26号也是市电创新高的那一天，各位9点22分。在这个地方，这个是3月26号，1503的市电，好，这是9点、10点、22分，在这边，我们这样一路看上来，大概在这个点位，所以说，假设你能够知道在这个点位，它会被拉回，这个时候你手上有类似。不是类似，有相关的重电股票，如何作业？所以在那个时候的时候，我发了一个讯息给一个投资朋友，好，这个是3月26号的，
昨天有跟各位报告过，9:22，他告诉我他25号晚上，他告诉我他手上有雅力，我就跟他说没关系，明天我帮你看，明天我帮你看，因为在试电的上上个星期，我已经跟各位报告很多次了。好，这个时候我发简讯给他，雅力的去留完全是中心，那这个字打错，我赶快做一个补充，中心电的涨跌。然后这个时候他又跟我说他有中心电，我说好，那这个时候呢，就回到这个地方，各位，就回到这个地方，9:22，在这个地方最高它是324.5哦，那9:22了不起322左右，了不起322，好，321左右。如果你相信我，如果你相信我，我把市电、中心电、好雅力这三个的连带关系跟你做一个说明动作了。如果你相信我的话，各位，今天的市电呢，今天的市电是下跌的哦，今天的市电是下跌的哦，3月26号最高还有了324.5哦。那如果说昨天你有听我的哦，你有听我的，各位，最低289.5，收295.5，但是今天的市电最高还有来到299哦，开盘295.5哦，那你是不是可以开盘就给它挂市价做个出场？正好你挂出去了，它正在拉。没有到300元，298、299你也可以卖得掉，你也可以卖得掉。不然的话，各位，最高299的市电跟最低的277.5，这个地方差了多少钱？差了20几块钱呢，差一张差20000多呢，一张差20000多呢。那你如果说中心电是跟雅力呢，也是下来的啊，雅力是下来的啊。最低来到108，我还跟他讲，中心电最低176啊，最高183，对不对？也是下来的。那你如果再打破砂锅问到底，雷光老师，难道他们不会再上涨了吗？难道每一次的股票的操作都要用这样的现象好玩吗？一点都不好玩，对不对？按照我的方式就是把它卖掉，所以我建议给各位的，各位你们就相信我，就相信我。3月19号这位投资朋友，3月19号这位投资朋友，然后呢他告诉我说他手上有四星 KY 跟创意，然后跌了很多，问我要续报吗？其实哦，老师可以续报吗？老师这档股票还可以留着吗？这档股票可不可以加码？其实这些持续我都看很多了，我都看很多。但是重点是什么？你问我要续报吗？这句话是真心的吗？我的怀疑点在这里，但是我不介意，我做好你问我答，因为呢，是我请各位赖上来，是我要做这个服务的，所以我不会有任何意见。但是我只有把我最专业的那个态度表现给各位，虽然或许你不一定是满意的，但是我不介意，因为我知道怎么做好我自己。所以我就先跟他讲，因为四星 KY 跟创意我太了解了，非常非常的了解，这不是今年的事情，这两档股票已经是好几年的事情了，每年都在做，我怎么可能会不了解？那这个时候我讲说打字太慢，方便接电话吗？可以。好，我跟他讲了六分多钟，他在电话里面一直跟我说他又想卖又不愿意，又想卖又不愿意。后来跟我讲了一句话：“雷光老师，我看创意这档个股哦，
它的 K D 已经到底了，已经到底了，要反弹了。我真的冒昧就这样就请问他，请问这句话让你成功过几次？你如果说十次里面成功过八次以上，你这句话的时机点，我附议，我 OK。但是如果说十次你只有成功一次两次而已，那这句话讲真的，谁都会讲，对不对？谁都会讲 ，KD 谁不会看啊？那看的一定是对的吗？我不要说一定对啦，长期下来的投资朋友，你们也都在看 KD。然后呢，他就跟我说：“老师，非常感谢，等创意这一波涨一些再卖出。”这一句话让我感觉这句话的贪心度跟不甘心哦。这句话没有贪心度，这句话100%的不甘心。我这样讲可以接受吗？好，所以呢，我最后给他一个建议：1300元当支撑，创意跌破这个价位就准备卖出。那个时候，我记得创意的价格大概是1320到1330左右，也不过差20-30元就来到1300了。我就给他这样子一个直截了当的说明，我希望他能够相信我，在二三十块的一个缓冲时间，你可以好好做一个调试的动作。好，因为我不敢说我在救人，但是我把一个真相告诉大家。我把一个真相告诉大家，3443，3月19号，3月19号的3443最高1360，最高1360，今天的1215差了多少钱？好，这个是创意，3661的。3月19号，最高3725，最高3725，最低跌到昨天的3040，一个一张70万，一个一张15万左右，可以接受吗？如果这两张就算你各一张好了，我也帮你省了多少钱？80-90万哦。了解吗？所以各位，你们来找我的时候，当你们相信我的时候，我真的很高兴。而且你们相信我，我又看到它股价跌，你们又把它卖掉，我更高兴。但是你们来找我，然后只是想要知道说我会不会去怎么讲，这个时候去说他的好话。但是我没有，我只有把真相跟各位讲。那个真相你如果不能接受，我也不晓得该怎么办。我也不晓得该怎么办，我只能说，在股市里面，你一定要去做到两个执行动作，一个执行叫做停损，一个执行叫做停利，这样子你的安全度在股市里面才是一个及格的。009404月1号就要粉墨登场，到底它有什么真相？广告后回来告诉你，我们进广告。陈东董顾三大保证：第一保证，正派经营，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坐手勾结坑杀散户；第二保证，诚信为本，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第三保证，带进一定带出，精选持股，持股集中，保证带进一定带出。陈东董顾拥有股票期货双证照，带您领先洞悉市场，稳健获利，无往不利。陈通投顾值得托付。02-2752-5868，2752-5868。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
昨天很多投资朋友赖上来，都跟我都是说00940成分股加一 ，OK， 好，你们留赖上来，经过互动之后，我都有跟各位讲，好，然后呢，却有发现有好几个，还有00919、929、939都有，然后这个时候我就不方便，就很好奇的就请问他，你为什么要919、929、939都买？他说他也不知道。报章媒体杂志怎么说？新闻，反正现在很多人都在说嘛，我就听了，我就去买了。那我说你听的感觉是你一定会赚的感觉，还是怎么样？他说我想应该会赚吧，我想应该会赚吧。那我说，那你现在919、929、939，你最不看好哪一个？他跟我说939，我说为什么？我说939是3月20号才上市的，怎么这么快你就不看好它了？因为他赔。因为他赔，各位，如果真的这样子在股市里面操作来讲的话，真的不是那么恰当的。但是我们先来看一下00939好了，因为它是现在的 ETF 最近上来的，好，最近好，最近3月20号挂牌上市，开盘15.31，挂牌价是15.11哦，挂牌价是15.11。所以它一开盘呢，就超越了挂牌价15.11，所以这个地方呢，最高来到15.39，这个它大概差不多上涨了1.5%，不到2%。好，各位，这个时候1539就看到了15.01了。那1501为什么不看到15呢？控盘，了解吗？控盘，我第一天跌破15块。不好看，因为我已经跌破了挂牌价15.11了。好，那00940今天有哪几个成分股比较重要的呢？我们先看这档神机。昨天有很多人跟我讲，他说我因为我都会互动嘛，你觉得00940我会送给各位的成分股是哪一档？他说老师是不是神机？我说为什么是神机呢？他说因为很多都讲神机，我说很多人讲就买，但是我跟你讲不是、哦、真的是不是哦。今天我的成分股是涨的 哦，我先在这边跟各位做一个报告，我的成分股是涨的哦。好，各位，神机今天跌了多少？最高144.5，最低133哦。我们看这里好了，比较快，跌了11.5哦。收盘是收在133哦，收在最低哦，跌停板价是130.5哦，差2.5块哦。这是00940，大家看好里面成分股最强的3005神机。那还有一个呢，5483，中美金也是一样，中美金跌了八块半，但是最低来到211.5哦，所以它盘中最高跌超过10块钱以上哦。但是看到这个会不会影响到我送给各位的成分股呢？我个人认为是不会的。那我会操作到什么时候？我目前的规划是操作到4月1号的早上，所以各位手上的就送给各位的，我都会做一个通知的动作。那如果说它转好了，各位可以做久了，那我也会跟各位做一个报告。所以各位，昨天你没有来拿的00940+1的，今天再送给各位最后一天00940+1，希望明天星期五盘中可以低价进场。我们明天见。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